21号是春分，春季后半段也正式开始，炎热的夏天也即将来临。那么气象局表示，23号周四之前都是属于高温炎热的气候。那接下来的天气变化又会是如何？我们请记者邦彦告诉大家。21日是春分，代表着春季后半段正式开始，炎热夏天即将到来。根据中央气象局资料显示，到23日周四前，多是属于高温炎热天气形态。周三来到最高温，接着温度将一路下滑，转凉到周末。24日周五，春雨即将报到。从21、22、23、24啊，大概都是一个高温炎热的天气啊。然后在只有在花莲局部地方可能有一些短暂阵雨这个情形哈、啊。然后大概要到25号的时候啊，才有一个北边它才有一些东北风下来啊，所以东北风25号的东北风也不会太强哈、哦，我们可以看到整个东北风下来，温度会降一点点，然后在迎风面上还是会有一些飘雨的情形，到25、26、27大概都还是受到东北风的影响，但是温度都不会降太低了，温度高温跟低温都不会差很，不会说下降很多，比这个高压其实离我们比较远，没有影响那么多哈，所以在这一周的前半周啊，从21、22、23、24啊，大概都是一个高温炎热的一个天气哦，温度大概在花莲也有可能到30度哦。然后25号周六补班日啊，天气温度会下降，然后某些地方可能会有一些飘一些雨啊。啊，27号啊，到下星期一大概都是还是比较有一点雨的一个情形。24日春雨报道，周末降雨扩大至宜花地区，周六周日东北季风增强影响，气温转凉，东半部有局部雨，提醒民众周六补班日气温转凉伴随降雨，出门留意温差变化，携带雨具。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。